早点过去，所以我当然是可以弹性啊，但是我觉得他既然叫我早点过去，我就过去一下。所以原来我说我大概两点过去，现在大概两点半应该可以了哈，跟他打个招呼应该可以。那他有见过罗校长吗？好，这里掌声欢迎他，好吧。非常高兴管乐团或者管乐队每年招生都在那边典礼，但是都能够成军哈，不容易啊，很辛苦啊，大家知道。而且我知道很多的同学都是进了高一进来才开始学乐器哈，学长期带着学弟妹这样子，一步一步的这样子一点一点的走过来，非常辛苦。我当然知道课业的压力啊，有时候家里会有一些不同的想法。自己在学的时候有一些挫折等等，好，那非常困难，好，但数量所以不够来形成这个一个演奏的一个乐团，好，那个基本上大概要四五十个人，好，那个各部门才能够形成。那但是我们常常都是，尤其是在那个毕业这个新旧这个青黄不接的时候，就比较辛苦了，好。但是我觉得我们风中的学生啊真的很棒啊，一定能够使命必达，对不对？对。好，谢谢大家，好，谢谢。汪校长，各位校友以及我们在校的所有的同学，大家午安了。非常荣幸有这个机会啊，应该是有一天我跟汪校长。他带我到各处室去认识我们各处室的老师们啊，刚好有管乐生的同学在班部递了一张邀请卡给我，那一直在到昨天秘书还跟我讲这个事，我说无论如何一定要来。那因为我原来来自的学校是特教学校，是启蒙学校，那我们的孩子是视障的孩子，那。我这几年在启蒙学校一直就是希望让我们的孩子有一个机会让社会各界去认识去了解，因为视觉的一个受损其实在其他的一个拐弯里面是比较准备，尤其我们的孩子因为看不到，通通都是透过声音啊来认识我们，那我们就针对他的一个特长，所以我们原来学校我还没去之前是也有管乐队，但是因为人数的一个递减，这管乐社就解散了，那甚至我们更早期还有国乐社，那也因应人数的一个减少，我们的国乐社就变成视觉乐团，那我们也针对人少，我们用小团体的方式，所以我们也组织了一个叫管乐乐团啊，由孩子透过他们的一个专长，我经常会利用假日甚至夜间要带着他们到不同的单位不同的社团去让社会各界去认识这群孩子的一个潜力跟他的一个特质，那也成为我们很多单位的一个协助跟支持，所以这个他们不像各位啊，那我们很多孩子是来自弱势的家庭，那要开发他的一个潜能，必须要透过老师，所以你们有很棒的一个我们的校友啊，一直在这个领域里面一直进，也靠着大家一棒接一棒，让这个我们的管乐队能够一直的持续下去。那我也在启蒙学校也一直在做这个工作，希望让孩子有他的一个潜能。他的一个特色，所以我们也辅导了好几位的学生考上街头艺人，也透过这个学校的一个努力，让更多的人认识在特殊教育学校里面有这么一群孩子是需要协助的，所以我们透过这些专业的人员进来以后，我很庆幸这些孩子越来越有自信。从刚开始我要带孩子出去，他们是很别扭，所谓的很别扭是因为他们的身体的关系，他比较没有自信，比较会对自己比较有消极的看法，但是通过
一而再再而三地带他们出去，我们的孩子也很有自信，能够面对大家。我觉得这个就是教育的一个最大的一个使命，所以今天非常荣幸，各位能够邀请，那我特别也带着我夫人一起来啊。那未来我会陪着各位啊，让这个社团更发扬光大。谢谢大家，谢谢。今天非常开心，真的谢谢两位校长的莅临。说起来缘分真的很深，因为我也在启明学校服务过，我的那个学生就已经就是去当街头艺人了，对，他吹小号又打鼓，然后我们以前教他们吹的时候，就是因为他看不到就看不到每个学生的，所以就是我要吹十次他用听的，然后他需要看嘴型他用摸的这样，然后就是这样学习这样。那他其实匡校长这个其实也很有缘，因为我后来跟一个老师购买了我们等一下要准备献给匡校长一首曲子，然后他刚好呢就是在匡校长之前在他的学校任教的时候创了管乐社，对，那个老师叫谢伟，对，然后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刚好帮他粉丝一样看到，他说哇真的，他觉得好感动，他当初也是在那个新竹来桃园那边学校的，对，竹北，对，他说他在那边的时候，他认识匡校长，他没想到说，他写的曲子这样，最后可以让我们来献给两位校长一样。好，那么所以我们要先准备一首曲子来献给我们两位新老的校长。好，一个是，好，当初你还记得五年前下午放假的时候，我们匡校长满头黑发，你看，然后为了我们学校推展这么多的繁杂的校务，这样真的也是都白。你看，因为我今天染发，我也白了，你知道吗？对，所以只好喷一下，不然将会变得我好老。好，然后我们要谢谢我们罗校长今天莅临，这样，好，所以我们要准备带来这个是凤飞飞的《掌声响起》。好，谢谢。
下又再次的服药。